上次这个视频看了一半啊，今天我们把它看完啊。大概八几年，他发了一八七吧，好像是，大概30多岁出头，很幸运啊，他就做到了所谓的科长的位置，或者说 team leader 的这个位置，基本上就是一个小的管理层啊，管理岗啊，我是蛮羡慕他的。像他这种，我觉得基本上是摆脱了中年危机了，基本上是摆脱了中年危机。其实我觉得他非说你到了管理岗就摆脱了中年危机，或者是30岁做到管理岗，其实我知道国内其实小年轻可能你毕业以后做个一两年做到管理岗的也很多啊，看哪个公司了。啊，当然每个公司也不一样啊，就是有的升得特别快，为什么做到管理岗就摆脱中年危机？他可能觉得，我觉得这个可能是国内的人的想法，就是你管理了，你再也不用写代码了。其实我觉得管理一样裁人或者什么的，也是你以为做管理层就没有压力嘛？其实在美国至少啊，你做经理吧，那真的操卖白本的心。如果我跟大家讲过对吧？如果你做一个 feature，比如做这个产品，你经理要操心各方方面面的，包括资源啊，人事这方面，对吧？不，各种各样的，因为有的时候你的 feature 还 depend on 别的 team，对吧？你要 push 别的 team，而且如果 delay 到时候 deliver 不了，经理是首当其冲被搞掉的，而程序员手下程序员就换个组就行了，没有太大的压力啊，大不了就换个组嘛。所以用这是走管理路线哈，当然对于技术岗来说，你要走这个管理啊，管理岗往上发展哈。一般我觉得第一个就是所谓的叫架构师吧，啊，就是走纯技术他道这里路。说，就是说你技术上的话往上走，如果你不是做 people management 的话，那可能是架构师这种。但是其实我上个视频说的，并不是说一定是架构师。其实，大到架构方面，小到你做任何一个稍微大一点的 feature，都需要有 design，都需要 design，而且经验是很重要的。大家不要以为我上个视频说的那种设计就是架构师才能做的事儿，不是这样的。就普通的功能都需要设计啊。还有一个，另外一个就是所谓的技术总监啊，或者说这种技术 leader，当然要胜任这种岗位可不简单。第一个是要你的辨认能力、业务能力非常突出，另外一个，大家应该知道的就是哈，还需要你的这种管理能力啊，还有你的这个沟通啊、表达的这些能力。对，经常我强调的是你的 communication，因为你需要跟别的 team collaborate，有的时候需要你 drive。对吧？你要跟，甚至有的时候是没有 PM，或者是有 PM，你得跟 PM 合作。就是说，因为你的 feature 往往涉及到各个组，有的时候啊，你只是你的功能只是各个组在协同开发的一个环节，这样的，你怎么保证你的功能deliver，对不对？或者说别人跟你要的功能，你能够跟人家，因为别人可能会跟你要一些功能，对吧？你得让他们满意这样的。能力哈，怎么会真的讲啊？就是那种情商，所以呢，这是一条路啊。第三条走这种管理路线啊，这玩意呢，再怎么说还是要看机会啊，而且还是那种千载难逢的机会。然后第四条路当然就转行了，对吧？其实怎么转行啊，我是没有啥想法啊。我希望大家弹幕来交流吧啊，转行转啥我自己真的没什么想法啊。那我个人觉得，可能除非说考一个公务员啊，或者说考一个事业单位的。我也很少去想这个问题。我虽然我知道大家都说创业创业，但是我自己真的……他说到转行和创业啊，其实我觉得转行创业不一定就是解决问题的方法啊。如果你这个等于说是回避吧啊，就是说你那等于说你把你的那个积累的经验全都扔掉了，那你重新开始，那你重新开始，你跟那种年轻人比的话，你又有什么优势呢？问题在这儿是吧？我觉得吧，这个话题呢，可以方方面面聊很多，每个人的观点也不一样。但是确实，这确实是一个普遍面临的问题啊。这个视频我们可以再看一下，我感觉后面没这有没什什么么好了。聊的啊，我觉得大家有什么想法或者说有什么建议的哈，对我们这些程序员朋友们哈，有什么建议？对，我觉得吧，就是还是跟每个人的性格、每个人的阅历有关系。当然，就是说中年程序员这个可能是一个普遍的。现象就是说，特别是国内吧，大家也知道有个35岁那么坎，我这边在北美，所以我不是特别能感受到那种痛苦吧。但是就是说，我说一下对在北美方面的我个人的感觉和了解到的情况吧。北美的话，35以上的程序员挺多的，并不是大问题啊。裁员或者是你说找 offer，并不见得有劣势啊。而且呢，你要技术岗上来的经理也挺多的啊。但有的人说，昨天还说 Facebook 很多 MBA 的啊。经理不当经理这个事儿呢，其实也看人。就是说，我也说了，就是看你有的人，我知道好多我工作中碰到的例子啊，就是
比如说一个经理走掉，然后那个找不到经理，就是想让下面的就比较，就比如说第一把手的那种程序员啊，就因为大家也知道有的有。在一个组里面嘛，往往有比较特别牛逼的程序员啊，对吧？就是扛的比较多的，他对整个系统比较了解，对吧？也对公司的代码也比较清楚。那么上那经理的经理呢，就比如说想让这个程序员来当经理，很多啊，然后这个程序员不愿意当，啊，就拒绝当经理啊，就让你当。有的人说这傻呀，有机会当经理，不想当经理。我也说了有很多原因啊，以前拍过一个，以前发过一个帖子，就是说。我看一下能不能搜到啊？就不想，当经理，看一下。有的人可能会说，开玩笑，觉得是你这个怎么不想，就是不想当经理，怎么可能？在放在国内可能很难理解啊，但是美国，确实是这样的。大家可以结合这个我这个帖子看一下啊，就是不想当经理的情况。其实还挺多的啊，有的人就喜欢写代码，其实可能美国比较强调。个性吧，就是说，我就是比较喜欢写代码呀，对吧？我不太喜欢想搞，因为你当经理的话，可能就涉及到政治斗争，对不对？然后呢，经理的坑呢，这里有一点相对比较少。美国的话，程序员的坑多得多啊，这个是比较现实的啊。就是你换工作的话，其实程序员相对比较好找的。这位同志呢，他说这个程序员反倒拿不到 offer，转了一圈找不到 offer。我觉得还是国内的这个文化。我觉得国内吧，有的时候，他有的时候开发呢讲究那个快，就是要快、糙、猛那种，是这么叫吧？他这个我觉得对质量呢并不是把关特别严格，然后他就不停的试，对吧？快、糙、猛出活，所以小年轻也能做，对吧？反正就拼嘛，对吧？然后呢，而且吧，就是说，这里涉及到就可能北美特点，就是因为。美国有可能有白人文化这种，对英语啊的要求也很高，所以造成华人呢很难，其实能做到经理也挺难，因为你很难在同样的那种，英语口语上，包括那个文化上跟别人 PK，这个做不到，对吧？那你的劣势是很明显的。所以相反做程序员的话，因为程序员其实不像国内的什么35岁啊，就很难找了，然后。国内对女性也是，对吧？比如没生过孩子的，她可能担心你会有产假，反正各种歧视吧。美国这些都没有，美国就是有产假的，没关系的啊。所以，而且美国还非常保护女性啊、小孩啊这种的，所以文化不一样，感觉国内感觉更 cruel 一点啊，更加残酷一点。所以还是站在这角度还是留在美国比较好，至少老了不至于被那个被搞，好吧？这里的话，薪酬问题这里也讲过了，对吧？其实。美国的 IC 就是 individual contributor，不见得比经理低啊，只不过经理在 performance 的时候更容易拿到高的分，所以薪水看上去会高点。为什么？经理很操心的，我知道美国的经理甚至要自己管招聘啊，甚至自己打电话给那个 candidate，要招人啊，招不到人他自己很急，因为他的任务是把这个 feature 给 deliver，对不对？把这个 feature deliver，它就涉及到像方方面面的，比如说你人事上的跟进，对不对？就算你首先得自己去要 headcount，要到 headcount 后还得想办法招到这个 headcount，而且招到这个 headcount，他得想办法保证这个招来的这个人啊，能力上是能过得去的，能把这个 feature 给 deliver。但是你作为一个程序员，你不需要操心这种事儿，你交给你的活或者交给你的 feature 手上这块能给他做掉就可以了，对不对？一般不需要操心太多的事儿，对不对？当然也有人说经理权力大，可以给你做得不好给你 pip，这都是责任越大，对不对？那权力也肯定越大啊。反正美国是这么个情况。啊，欢迎大家也回帖发表你的意见，对吧？可能每个人的看法不一样啊。我观察到的感受到是这样的，对吧？而且我这里也说，对吧？如果你一旦做经理，那个写代码能力退化，你以后再想去找码工就很难啊。那么主要我最后这里呢也说是你的兴趣，对吧？如果你不喜欢写码，你去你就看你喜不喜欢写代码了。有的人真的是喜欢写代码的，那么相对比较，因为一呢你不要用太多的英语交流，对吧？就是这个 English communication 相对比较。弱一点，这也是个因素，对吧？然后就是纯粹写代码嘛，就是管自己的手里的那块 area，对吧？当然我也说了，就是你因为美国的项目是一个换一个的，对吧？你做完这个项目不可能说反复做这块 area 的，对吧？那如果你真的天天做那一块，越做越窄的话，那也是你的问题，对吧？